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生煎毛毛虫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起锅烧油，处理好的毛毛虫直接下锅煎，不需要调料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最朴素的烹饪方法。毛毛虫这种生物生命力非常的顽强，会在锅里不断的挣扎，没有关系。煎至表面发黄，毛毛虫就会开始膨胀变大，多反转几下防止粘锅，继续煎。直至煎到表面全部呈现金黄色，毛毛虫就会开始逐渐意识不清，失去活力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加一些油，开始油炸。当毛毛虫彻底熟透时，它是呈现蓝色的，而非金黄色，所以要全部炸至蓝色才可以出锅享用。可以看到，这只毛毛虫已经呈现出全身蓝色。开大火再炸的脆一点，准备出锅。哎呀，火力过猛，毛毛虫有点糊了，但是不要紧，这种毛毛虫也是别有一番风味。本期节目到此结束，看完记得给我一键3连。